2013年2月19日，加拿大华裔女孩兰可儿被发现尸体浸泡在洛杉矶塞西尔酒店的水塔内。警方公布的监控画面令人看后毛骨悚然，头皮发麻。10年过去了，针对兰可儿的死和那段恐怖的监控画面，至今疑点重重。这一集，雷店长将亲身乘坐洛杉矶塞西尔酒店的电梯，解读兰可儿的电梯监控之谜。洛杉矶位于美国加利福尼亚州西南部，是美国第2大城市。夜色中，这里的吸毒者和流浪汉猖狂，并不适合单独出行。我对塞西尔酒店的考察由此开始。现在呢，我要到这个塞西尔酒店去看看啊。路过的这一路上呢，都是这些流浪汉搭的帐篷，所以这个地方呢有点乱。大家都知道，塞西尔酒店太有名了。哎呦，好像已经看到了，哇！这亮着灯的就是吧。刚才一架飞机呢从这个塞西尔酒店上面飞过去啊，而且我发现这个城市兰可儿这个水箱呢也是能够看得见的，就在这个位置。这一带呢也挺乱的，但是呢就因为这一点呢，这个酒店呢，这个塞西尔酒店呢，它从1927年成立起呢，就非常的便宜啊，成为这个廉价酒店的一个代表啊。当然它也有辉煌的时候，所以说我们看到它这建筑美国特点的啊，在1927年那时候，美国正是比较时尚的那个时候啊。因为我也发现这边的流浪汉、神经病特别多。你看坐在这边，这些流浪汉坐在这个塞西尔酒店旁边，他们这个酒店呢早就改名了，改成了这个美英酒店。但是尽管如此呢，这个酒店还是经营不下去，大门都是关着的，里面呢住了一些装修工，但是里面的电扇呢，我看都是在这个转着的，它转着呢。但是哦，我现在看到这个，但是呢，我现在看到这个酒店呢，还是挺瘆得慌，因为旁边的这个流浪汉呢，跟我一直在隔空对话着，跟那兰可儿的很多这个行为是一模一样的，就是来到这，好像很多人都变成神经病了一样。哦，长期以来，塞西尔酒店有2套酒店系统。一套是挂名美英酒店，成为青年旅馆；一套是以塞西尔公寓命名，出租给普通人。疫情后，美英酒店彻底倒闭，只留下塞西尔公寓，靠老年人和贫困人口养活。有人认为，就是因为当年2个酒店共用电梯，才让酒店鱼龙混杂，事故频发。哇，这边的这个大门呢虽然关着啊，但门口呢写的是这个塞西尔酒店公寓呢租赁优惠，而这边说的是呢，它位于这个城市的心脏部位啊。然后这边写的是它的很多功能，有什么洗手间呀，有什么娱乐室啊，反正把它说的特别好。但感觉谁不知道这边死过人呀？从1927年到2013年发生了很多起的命案。哇，这就是这个塞西尔酒店内部啊，这里面都是存钥匙的呢。然后这边的这个建筑还是挺漂亮的，而且现在灯光全都开着。中间那个就是大堂中间的那个就是接待吧，就是 check in 的这个地方。哇，这些柱子典型的那种美式加罗马结合到一起的柱子，这些灯也用了很久。大家知道这个黑色大丽花悬案，也就是伊丽莎白·肖恩呢，她也是一个演员，因为周围不都是好莱坞吗？她在1947年呢就被发现了，沉尸在这附近，所以说也是跟这个酒店有关。就这2起是最著名的。现在这边呢已经关闭了。雷店长现在就在前台啊，大家看这前台什么样子？当时我相信兰可儿她就是来到这个前台这个地方，当然她在这办理入住完呢，就再也没有走出去啊。一盏破灯啊。塞西尔酒店始建于1927年，酒店14层，600多个房间。曾经刚建立，属于高端酒店，但自从美国经济大萧条后，就沦为了廉价酒店。最后，流氓、吸毒人员、妓女都隐匿于此。进出酒店很容易遇到这类人群。美国连环杀手理查德·拉米雷兹在80年代也住过此酒店，他信仰撒旦教，也为兰可儿的死蒙上了邪教的色彩。这里还不断发生过客人跳楼砸死路人的事件，因此塞西尔酒店也被称为死亡酒店。
哎呀，现在呢，我挺紧张的，因为这个酒店呢，怪怪的啊。It's not working. Look, see? 哦 This is Elsa. ，Elsa， Elevator is not cooking. See? It's no work. No work。哦，哇，它这个地方呢，当时这个蓝可儿呢就是用的这个电梯啊，所以电梯现在呢就给它 stop 了，就不能再用了。他刚才跟我说的就是这个意思啊。哇，好吓人。独自从加拿大来洛杉矶旅行的兰可儿，本来住在塞西尔酒店5楼的集体客房，但是由于室友抱怨她举止古怪，后来就被前台调到了顶楼，也就是现在的1511房间。本来兰可儿每天都遵守约定和父母通电话，但是1月31日，兰可儿却没有再通电话，着急的父母只能向洛杉矶警方报警。随后，洛杉矶警方搜查了兰可儿居住的房间，发现物品一切完好，又带着警犬，也没有搜查到任何线索。在酒店附近的一家名叫“最后的书店”的地方，警方听到店员说兰可儿也来过，是个非常活泼开朗的女孩。但是兰可儿最后去了哪里，依然是个谜。Yeah. I know, right? 哇，这兰可儿当时的一个电梯就是这样子，这电梯其实好老好破，上面这些数字都已经没有用了啊，都没有用了。但是这边的这些按钮也都锈迹斑斑的。OK， 这样。还要上一个楼梯，Elsa Lam room 1511. 1511啊。Now inside is nobody. It's close. Close. Oh hi. You first. Okay. You first. Okay. 1511. Yes. I'm Elsa. Security. Security. Oh, sorry. 我take a photo. Okay, sorry. 兰可儿呢，她当时住的这个酒店就是1511，她就是在这个酒店里面，然后呢消失的，然后呢顺着这个旁边这个楼梯呢上了楼之后来到顶楼的水箱，或者是夜里面出来之后呢，跟这个空气来对话。我们看到这个整个这过道就很阴森啊，就很阴森。它这个锁子是有2个锁子，其实也是说，实际上本质上是很安全的。这顶头是个厕所，这个很有意思啊。而你看周围都有这个警报声，听到了吧？也就是说，在这个洛杉矶这些地方，治安呢其实也是很堪忧的，很堪忧。你看到现在为止呢，这个酒店虽然都已经不住人了，但是依然他们也雇了这个安保，啊，这就说明很多问题。由于实在找不到兰可儿，随后警方不得不发布了监控画面，希望看到监控画面的人能够找到她。可是万万没想到，就是这条诡异的监控画面却轰动了全世界。当时各大平台都播放量爆表。画面大概讲的是，兰可儿走进电梯，用浮夸的动作把电梯从上到下按了个遍，电梯门刚关上又打开，之后兰可儿似乎在躲闪着外面的什么人，接下来举动更为离谱，一会儿似乎在捉迷藏，一会儿似乎又换了一副面孔，仿佛在和透明人比划着什么，最后电梯门又神秘地自动关上。这段轰动全球的视频把兰可儿失踪案推向了顶点，人们惊呼，这种恐怖片里才有的桥段居然在现实生活中发生了。哇，在这个地方就是跟那个倒是挺古典的。Elsa Lam use this 啊，哇，哇，这个
，it finish 啊，it's close 啊，哇，大家看这个电梯彻底就关闭了。他们说这电梯彻底关闭，连按钮都没有了。哦，哇，这旁边这个人也在给我解释，他们挺惊讶，就是我们对这个这么好奇干什么？其实呢，大家知道那个兰可儿本来是摁的那边的电梯啊，但是呢，同样的这是一个反面的，所以说这都是这边的工人、装修工啊什么的，保安什么的。然后呢，就是他按的这面，所以我们看的监控的那个录像都是那边的啊。其实保安挺多的，所以我觉得兰可儿当时出这个事情，我倒是觉得也挺奇怪的啊。这边这个女保安一直在笑，就是她觉得我为什么就这么好奇兰可儿的这个故事啊。2013年2月19日上午，有客人投诉房间水龙头的水有一股臭味，而且水压低的不能洗澡。于是维修人员就爬到顶楼去修理水箱。维修人员居然在水箱里发现了一具尸体。警方赶到后看到这具尸体全裸，头朝下，脚朝上，沉在水箱底部，而且异常的扭曲。房客们喝了半个月的泡尸水。由于打捞难度大，又找来了20多位消防员，用电锯把水箱锯开，再把尸体捞出。这具尸体就是失踪了半个多月的加拿大华裔女孩兰可儿。这就是现在这个塞西尔酒店的现状，就在等着这个出租。然后OK，Thank you。然后在等着出租。Cecil Hotel，OK。那么，在塞西尔酒店诡异的监控画面里，当时兰可儿究竟在做什么？又为什么溺水而亡？接下来，雷店长将继续讲述在塞西尔酒店电梯的体验经历。哎呀，现在呢，大半夜呢睡不着觉，就是因为外面那个车水马龙的声音还是挺大的啊。我来说说我的感觉吧啊，这个塞西尔酒店呢，它现在呢也不完全是个对外开放的，所以我能拍到的也就这些了。但是好歹的这个电梯我做了，我认为这个电梯呢才是这个塞西尔酒店这个兰可儿事件的一个重点。那么你要说这个兰可儿事件呢，实际上呢，网络上呢每个人的意见呢各有不同，但是呢各执一词，都有道理。有人呢就一口咬定他一定是被杀害的，有人认为他是自杀，有人认为他是这个神经错乱，有的人认为他是这个鬼附身，但是也有一些人认为他是这个被这个撒旦邪教献祭了。不过我认为你献祭呢，再怎么献祭也不可能是鬼杀人吧，他也得是这个有人为的去这个迫害吧。但是警方呢最终呢也得出结论，他就是意外溺水死亡，只不过人们都不相信啊，因为呢人们大部分认为呢他一定是被杀害的啊，尤其是被这个酒店的管理人员杀害的，但是呢花了很多钱呢堵住了警方的嘴。但是我认为这个还是不太可能，你呢要堵住美国警方的嘴，你得要堵住法医的嘴，堵住这个警察的嘴，堵住侦探的嘴啊，堵住这个他们这个专案组所有人的嘴，甚至要堵住这个警犬的嘴，我觉得很难堵住。而且这个塞西尔酒店有那么多钱吗？要么这样吧，大半夜的雷店长又爬起来，我想呢带领大家呢逐帧分析一下这个兰可儿在这个塞西尔酒店电梯里发生的这一系列的诡异画面，来阐述一下我对兰可儿这段录像的一个观点。首先呢，兰可儿呢进房间的时候呢，他是很高兴的，感觉并没有被谁去追杀。他到这儿呢，好像也是很高兴的，这么摁了个电梯。首先他是在14楼，为什么？因为呢，当时有记者拍到呢，他呢在这个电梯里面呢的时候，摁的时候呢，15楼这个楼层的这个按钮就没有了。为什么？因为15楼呢是给员工休息而准备的一个楼层。好像在往前探，往前在看什么东西。看到这呢，我们暂停一下，很多人可能就觉得兰可儿一定是在躲着什么人啊。其实雷探长觉得呢，这边有问题啊，我们就当周围没有人来判断一下他要干什么。后来我来到这个塞西尔酒店呢，我一出这个电梯大门，也就是他刚好发生这个事件的这个14层楼，我一出去之后呢，就发现呢，这个电梯门口有一面镜子，这个镜子呢
一下子呢就吸引了我的注意。因为呢，我发现整个这个塞西尔酒店的楼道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也没有这个树啊、植被啊，它这个镜子呢又大又圆，很漂亮。所以呢，我当时就产生了一个非常大胆的猜想，会不会这个蓝可儿呢，他就是来照镜子的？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么我们就按照这个照镜子的方式呢，来继续分析一遍。那么站在电梯里呢，向外看能看到什么呢？就在蓝可儿呢向外看呢，是能够看到这个镜子，它只能够看到一个内容，就是左边这个电梯，也就是我出的这个电梯里面是什么情况。所以说呢，他来到这个电梯里面呢，他呢在端详，在等待左边这个电梯里面出什么人。我们接往后看啊，他看了一下，可能那个电梯打开了没有人，他又赶紧看了下右边和左边都没有什么人，于是他往后一退呢，就正式的看向了这个镜子。那么我的判断呢，就是他高高兴兴的进到电梯里面呢，他呢不想让他这一层的电梯里面呢进人，于是他就把这个电梯呢都摁了一遍之后呢，把这个电梯彻底承包了，锁死了。他又看到左边这个电梯里面好像没有人，他再看到走廊两边都没有人，判断了这4个通道里面都没有人。所以说呢，这就是他进电梯的第一个任务，就是4个方向的人都把控住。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可能听到了这个走廊里面有一些房客的声音，脚步声或者欢声笑语，于是呢他就稍微躲了躲。等这个等这些人呢声音变小了，他才敢偷偷往外看。而且他注意他是往右看那说明什么？有可能他听到的声音是右边，然后他彻底向左看，左边也不是很左，然后呢他呢就跳了出去。这个跳呢很多人理解成可能是在吓唬谁，但是注意看他跳完之后呢，他垂直的呢就跟镜子做起了这个做起了一个垂直的一个照镜子的动作。于是呢剩下的所有动作他就是站在了2道门的中间照起了镜子。可能有人说了，你这胡扯吧，他为什么要照镜子呢？据说呢这个录像呢是他在1月31号晚上23点左右录的。那么他选择这个时间呢，一定是想练一套动作。这个动作呢为什么要避开人呢？可能是有点难为情吧。因为呢我也联想到自己呢，曾经的我呢20多年前呢也是舞蹈生。如果说我自己想练一套动作，我不但要照镜子，我还得避开所有人。所以蓝可儿呢这21岁，可能他要练一个什么奇怪的动作，他不太好意思。那么往后看他呢很明显就站在2个门之间呢，面对镜子开始把这个头呢扎起来。他要不然是在扎头发，要不然呢有可能呢他就是要做一个手扎起来的一个什么动作就手在上面的一个什么动作所以呢他呢做完这个动作，他最后一个动作我们能看到他呢这个手呢是这样子就过来了，他手心是朝外的。所以这个动作透露出他可能是一个跟巴掌有关的动作。有人说他是不是被绑架了在这个扎手，那他进去之后还要把这电梯再摁一串，难道他不应该下去吗？所以说他这个动作一定是胳膊肘扎起来，然后呢掌心朝外的一个什么动作。我们接着往后看，他呢再一次呢把这个电梯锁死。一开始呢很多人都说他为什么这个电梯呢不动了，是不是这个有这个超自然现象操纵的？其实这个电梯的最后一个按键呢就是一个暂缓键。最后这个暂缓键它摁完之后，这个电梯呢是可以暂缓2分钟的不动的。那么这个按键主要是给一些残疾人上楼呀，或者是搬家的呀，或者说是个清洁工推车子进这个门用的，说明他非常清醒的想让这个电梯呢彻底的在这停住。然后呢他摁完之后呢捋了一下头发，说明呢他就是在对着镜子在照这个镜子。捋完之后呢他做了这个动作做这个动作其实呢我开始呢想了很多，也想不清他在干什么。但这个动作呢有人说是哑语我们再往后看，直到这个动作下一个动作出现的时候点醒了我
哎，下一个动作它大概呢是这样子啊，好像是又是不光是掰一个指头，还掰什么其他几个指头，而且还做了下蹲的动作。这个动作呢一下点醒了我就是因为这个动作呢，我产生了一个联想，就是呢，如果潜水的人都知道啊，全世界的老师呢都会教给你同一组动作。这套水下动作呢，就是说一旦你潜水的时候呢，跟教练在一起，或者跟同伴在一起，然后呢你没有氧气了，或者是有些不舒服或者需要帮助呢，就要做这个动作。那这套动作呢，就是非常标准的这个水下动作。只要是潜过水的人呢，这个教练都会教给你这个动作，而且呢，全世界都有规定，潜水是不能自己潜水的，一定是教练要陪着下去潜水的。所以这套动作呢，很明显是做给教练的。比如说呢，这个动作呢就是下潜，这个动作呢就是这个感觉不舒服，遇到了一些问题。比如说呢，指对方呢在放在这个手心上呢，表示呢对方你还有多少空气。其实，在水下呢还有一些这个两只手配合的，可能呢就是他做的不标准。而且我注意看呢，他在做这些动作的时候呢，他是头呢45度看向镜子的，身子略在侧面。有人说他是不是在跟一个人在说话？我不这么觉得，我觉得那边就是个大镜子，他呢一定是在照着这个镜子练习这个动作。这个动作其实可能对于他来说比较滑稽。如果这样子，我们再反过来看他的这组掰手指的前一个动作，他是在做什么呢？他是在这样子，好像在扑腾。有人说在划水，有人说这个手语。我觉得呢，如果按照后面这个理解呢，他有可能是在这个水中的一个动作。因为呢，我发现把这个五指分开要么就是在打麻将的时候才能用，要么就是在这个水中呢才会用这样的动作。因为这个手指头是分开的。我给大家看一个片子啊。然后要练习原地停住踩水。看了一下，这个动作已经开始乱套了。你看这个人呢，在水中呢，他就是这样子扑腾的。你看跟他动作是不是非常的像？然后呢，他扑腾完之后呢，他可能是在晃手，表示自己有问题了。然后他又再给这个教练给一些指示，这样像掰手指一样这样的一种动作。而且我还发现一个细节就是这个蓝可儿呢，在这个镜子前做完这个动作，把手这样扎着回来的时候呢，有一种生无可恋的一种似笑非笑的这么一种感觉。他好像对这个动作来说，他呢要么就忘掉了，要么就是很尴尬。还有呢，就是呢，他在做这个拍手这个动作的时候呢，他呢眼睛呢看向了这个门的门框。他看向门框，说明其实他并没有跟一个实在的人在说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门的外面是什么情况。就蓝可儿发生这个事件的这一层呢，门外呢，首先这摁电梯的这个按钮呢是在这中间，它是完全看得到有谁去摁的，两边呢也没有任何按键。所以我认为呢，他完全是对着镜子在练一套潜水动作。那么他为什么要练这个潜水动作呢？我猜测呢，有可能这个他白天在这个洛杉矶的海边呢，比如说长滩呢，报了一个游泳或者潜水的一个项目，然后教练呢教给了他的一些动作他想练一下。据说他下一站呢就要赶往这个加利福尼亚州的圣克鲁兹，这个地方呢也是一个黄金海岸，而且当地呢也有这个潜水。有可能呢他呢是想到这个潜水点去考一个潜水证。但是这些动作呢，你在大庭广众下练的话呢，比较尴尬所以说呢，他呢真的是不太想让一些路人或者房客看到他这些尴尬的动作，所以他就站在所以他把这个自己的电梯等于说堵住了，他给自己2分钟的时间呢来练这个动作。那有人说他为什么不在自己房间练呢？他房间肯定镜子小但是这个走廊这个镜子大呀。包括呢，我还有一个猜测呢，就是说你看，作为亚洲人，1月份来到洛杉矶，他可能会觉得这个地方很冷。可是呢，这个蓝可儿呢穿了这么一个比较短的这么一个裙子或者裤子，还穿了这么一个凉拖鞋。那么对于亚洲女孩来说呢，一般情况下只有在去洗澡呀或者去海边才可能穿成这样的一身，而又是晚上。所以很有可能她白天是从这个海边回来，或者是她刚洗完澡，
但是我认为从海边回来的可能性更大。后来我无意当中呢，在一篇文章里面看到了，据说在这个尸检的时候呢，发现在这个兰可儿这个红色的衣服上呢，还沾有很多沙子。当时呢，警方也不清楚这个沙子是从哪来的，为什么会有沙子这么一个原因。有人说那些门都锁着，他为什么能够爬到这个天台？其实通向天台的路呢有3条，哪条呢都能通，而且也不是全都是锁着的。所以只要没有人阻拦他，我相信他终归都能够爬到天台上去的。那么他最终为什么会跳到这个大的这个水塔里面呢？这个呢我也不敢妄下结论。但是有一点，刚才我所说的他在练习这一套潜水动作呢，似乎呢跟他在水塔内是有一定关联的。在这样的顺便辟个谣，这几年呢，这个网络上呢突然间出现一段画面，感觉这是一段非常绝密的影像。打开一看呢，大概是里面有个女孩呢被无形的这个力量掐着这个脖子，人们就猜测，这个兰可儿当时原来还受到过这么一个威胁，因为当时就有人传言说是不是警方删除了一些画面，所以让这个案件变得扑朔迷离。后来我看了一下这个画面这个画面其实呢是有问题的。第一呢，这个女孩呢不太像兰可儿，比兰可儿脸大一些，头发长一些，也这个胖一点。然后呢穿的鞋呢也有区别，这个鞋带明显它的更这个粗一点，兰可儿的更细一点。但是最关键一点呢，就是这个电梯里的监控摄像头呢，它的位置是千古不变的。可是呢，拍到的这个电梯门外的这个构图比例明显有偏差。所以说呢，感觉呢，这个现在公布出来这些所谓的未删减版呢，都是这个后期人造的。但是从中也不难看出就是人们呀太相信兰可儿事件呢是有无形的力量在操控着，仿佛呢是这个一个非常经典的超自然现象一样。所以说这个兰可儿事件呢，它如果不从玄学上以及超自然现象上去解释的话，似乎呢又少了那么一点色彩。如果谈起玄学呢，雷探长呢倒是有那么一个小的发现，我给大家来分享一下雷探长发现这个塞西尔酒店呢，它总共14层楼，但是就是没有13层。你看我们从这个电梯的这按钮上看12、14、15，就是没有13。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西方人呢，他特别忌讳13。传说这个圣经故事里面呢，这个耶稣呢，他就是在这个13号的星期五呢，被钉在了十字架上。所以说呢，无论是13号还是这个黑色星期五呢，都是这个西方人认为的这个不吉利。那么所以说在很多西方的公共场所呢，都是没有13这个数字的。比如说这个电影院没有13排，飞机上呢也没有13排，或者这个飞机的停机坪它本来应该是12、13，就把这个13呢再改成别的14，或者就没有13，这么一种安排，都是为了避讳13。但是呢，兰可儿实际上呢，它所在的楼层呢就是13层。所以说呢，是不是人定胜天，天意难违呢？第二个发现呢，就是我通过这个走廊的时候呢，左边这个门呢，14、18层的门口，大家看挂着一个十字架。第一理解呢，肯定是为了辟邪也说明呢当地人呢是有这个耶稣基督这种信仰非常浓厚。但是大家要知道，在这个80年代在85年、86年呢，美国连环杀手理查德·拉米雷兹呢就住在14、19层、14、18层这几层里面。据说呢，这个人呢一开始呢是很正常的，自从呢他走进他的这个房间之后呢，人就变得神经错乱，开始想象各种魔鬼，甚至还画出了魔鬼。最后呢，他呢杀了24个人形成了36个罪名。但是非常神奇的是，这个人本来是要判处死刑的，可是他却最后却自然的活到了2013年，到了6月份才自然死亡，据说是心力衰竭。他为什么没有死成呢？因为在美国呢，每年执行死刑的这个名额是有限的，所以他一直没有等到他这个执行死刑的那一天，所以他一直等到了2013年6月份呢，就自然的心力衰竭死亡了。但是要知道，也就是说兰可儿事件它反而是在2013年1月31日发生的，所以这也导致呢有人猜测这个理查德·拉米雷兹呢他还活着。
兰可儿的事件跟他有关。第3个发现呢，我就发现这个兰可儿所住的房间是1511号，其实也就是这个1411号啊。这个房间的门口呢有这么一个地中海风格的马赛克地板，这个地板的这个花纹中间呢是一个8芒星啊，我们听过6芒星啊，但是呢8芒星代表什么呢？8芒星呢它诞生于这个中东索罗亚斯德教，也就是拜火教。后来呢它呢又成为了这个两河流域伊什塔尔女神的一个象征象征金星。那么这个8芒星在这个基督教里面代表什么呢？代表这个圣母玛利亚以及她的纯洁还有力量。那么在这个8芒星的这个外围呢有一圈植物，这个植物呢就是基督教的圣草，叫做柳叶马鞭草。这个柳叶马鞭草呢就是它的这个叶子像柳树，然后呢它的这个花朵呢这个花序特别像这个马鞭，所以叫柳叶马鞭草。这种植物呢在基督教里面的花语是什么呢？就是可以消除一切魔咒，所以整个图案呢是一个比较吉祥的图案。所以我就联想了一下，有可能呢它在13层的出事儿，告诉我们它将在这里结束。那么它门口的这组吉祥的图案呢，似乎呢又在告诉后人它已经得到了美好的往生。好了，关于这个兰可儿事件呢，我暂时就跟大家分享这么多吧，因为我能看到的就这些，当然还有一些看不到的，如果看到了可能我又有新的这个发现。但是呢也不排除在这个洛杉矶呢他是被杀害的原因，就是雷探长来到洛杉矶发现这里面有很多的僵尸在外面行走，要不然大半夜的我大家呢就到这个塞西尔酒店周边呢看一看就知道了。来跟我走吧。这是塞西尔酒店的这个背面，它背面依然以这种 Z 字形的逃生通道。这个酒店呢一直呢就打着这个廉价的这么一个名义在运营，同时也没运营好，我觉得这些年。这个酒店其实本身它是还是一个挺漂亮的酒店，所以有个流浪汉从那过去，我以为他要抢我的相机呢。这有一面，中间一面，还有最后面一面，挺大的一个楼。都说这个洛杉矶乱啊，有些地方乱。塞西尔酒店门口呢就是这样的神经病。其实雷探长已经遇到好多神经病了，就是一路上有很多人神经病来摸你啊，或者是来对着你撒尿，或者是有些神经病连衣服都不穿，特别多。甚至你吃饭的时候你以为是个要饭的进来，没想到他过来冲着你笑，怪吓人的。所以说说乱可能有些人形容不出来，我就跟你形容，就是像刚才这种人，他有时候会冲着你就袭击你，是有这个可能性的所以说兰可儿的死有可能就是遇到神经病，我是这样觉得。最终洛杉矶警方对兰可儿进行了尸检，最后并没有发现体内有酗酒和服用违禁药物的证据。兰可儿的死亡至今是个谜，但是每年洛杉矶警方总共接到600多起仇恨犯罪报告，可见兰可儿只是众多洛杉矶案件中的冰山一角。我们在生命的旅途中，既要勇敢地探索未知，也要铭记死亡的启示，在生者与死者之间找到生命的平衡与意义，用我们的行动让生命焕发更加灿烂的光芒。这么多人关心兰可儿事件，说明生命的价值不在于拥有多少，而是体现出我们用心去创造、去分享、去爱的过程。告别了美国洛杉矶，我的冒险之旅又将开始。